美国方面日前频频炒作中国制造的起重机带来的国家安全风险。9号，大型起重机制造商上海振华重工发布声明，强调公司一直严格遵守相关国家和地区的法律法规，并在此基础上依法合规经营。所提供的起重机不会对任何港口构成网络安全风险。 不仅如此，美政客还再次对中企字节跳动旗下短视频社交平台 TikTok 进行围猎掠夺。针对美方无端挑衅，外交部多次表示，中方坚决反对美方泛化国家安全概念，滥用国家力量，无理打压中国产品和企业。 振华重工在公告中表示，注意到美国政府基于港口的网络安全顾虑所采取的行动，以及相关媒体报道声称振华重工的起重机上安装了蜂窝调制解调器。振华重工认真对待美方顾虑，并认为这些报道在没有充分事实审查的情况下，容易误导公众。 公司供应的起重机应用于包括美国在内的世界各地港口。这些起重机严格按照国际标准、适用的法律法规以及客户确定的技术规格进行设计、制造、运输、安装、调试、验收、交付。 公开资料显示，振华重工成立于1992年，是世界上最大的港口机械重型装备制造商，连续18年全球集装箱起重机订单排名第1。公司主营业务涵盖港口机械及服务、海洋重工、大众特型钢结构、海上运输安装及新产业等多个板块，其中港口机械业务比重达49%以上。 据报道，目前有超过200台中国产起重机在全美各地港口与受监管设施内使用，占美国港口起重机使用总量的近80%。 外界注意到，上个月以来，美国政府以及媒体频频拿中国制造的起重机大做文章，称其对国家安全构成潜在风险。2月21号，美国总统拜登表示，在未来5年内投资200多亿美元用于港口安全建设，其中包括在美国国内生产新的港口起重机，以更换全美各地港口的200多台中国产起重机。 事实上，早在去年3月，美国国会众议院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就盯上了中国重型起重机，妄称其能发挥间谍作用。该委员会又在4个月后开启了对瑞士 ABB 集团的调查，无端炒作该企业向振华重工提供的软件和设备可能对美国构成所谓风险。中国外交部此前回应表示，中方坚决反对美方泛化国家安全概念，滥用国家力量，无理打压中国产品和企业。 将经贸问题工具化、武器化，只会加剧全球产供链安全风险，最终损人害己。实际上，美国一直在炒作，就是网络安全，或者是说我的这个车里面是不是会有收集信息的这些设备。之前的话，它也是对于中国的汽车出口到美国进行了系列的这种抵制。我觉得这个事情一直是在持续的发酵，还是想在很多领域跟中国加速的去做脱钩的一些举措，所谓的去风险法。 除此之外，近期美国政客还瞄准短视频社交平台 TikTok， 对其围猎掠夺。在大批用户明确反对的背景下，仍不断推进有关逼迫 TikTok 从其中国母公司字节跳动剥离的法案。 据《华尔街日报》9号报道，随着美方的加速打压 ，TikTok 被封禁或出售的选项似乎也摆到了台面上，这也引起了潜在买家的兴趣，甚至觊觎。 该报还援引知情人士披露称，视频游戏发行商动视暴雪前 CEO 博比科蒂克不仅向 OpenAI 等潜在合作伙伴提出了收购 TikTok 的想法，还已经接触了字节跳动 CEO 张一鸣，并表达了收购兴趣。 对此，字节跳动发文回应称，相关报道不实。经核实，公司创始人张一鸣没有与任何人沟通过相关事宜。 深圳卫视注意到，美国政府对 TikTok 的追杀可以追溯到特朗普任期。当时，美国就曾对 TikTok 大肆打压，并逼迫其出售在美业务。不过，近期特朗普方面对 TikTok 的态度却发生了180度大转弯，公开发文反对封禁 TikTok。 此外，据美国政治新闻网站 Politico 援引3位知情人士报道，曾在特朗普执政时担任总统高级顾问的凯利安·康威也在美国国会为 TikTok 游说，并在最近几个月与议员们就该应用举行了至少10次会议。据美媒透露，凯利安·康威与特朗普目前关系仍十分密切，二人经常交谈。Donald Trump, China,
He's tough on China. Why is he going soft on TikTok? Trump, who are very savvy business minds, and so they obviously are correct that if you completely ban TikTok in the United States, then you've now given over a monopoly to Meta. 有外媒披露，特朗普方面态度逆转的一个重要因素就是共和党大金主杰夫·亚斯，他持有价值330亿美元的 TikTok 股份，并反对封禁 TikTok。据称，亚斯已警告共和党人，谁支持剥离法案，他就撤销金援。特朗普正在寻求亚斯帮助他竞选总统，尽管他目前基本锁定了2024总统大选共和党候选人提名，但竞选资金并不宽裕。我觉得特朗普是一个很会借势的人，这个时候实际上他是想为自己的选情铺垫一个好的基础，在某种意义上就是在拉选民、拉选票。所以他其实是有自己的政治目的的。值得推敲的是美国总统拜登的态度。有熟悉美国政治律法环境的专家分析，此次针对 TikTok 的法案从提交到审核一共才3天，速度之快以及全员一致的投票结果是较为罕见的。如果没有总统在背后授意，投不出50-0的结果。在美国的政治传统下，虽然一项法案成为法律要通过诸多环节，但这其中总统对该法案持什么态度非常关键。若总统力推某法案，有许多资源可与议员交换，法案的成功率也会高许多。有观察分析，长期以来，白宫一直对所谓 TikTok 构成的国家安全风险表示担忧。2022年，拜登还签署一项法案，禁止在政府手机上使用这款应用。然而，吊诡的是，这些顾虑并没有阻止拜登自己的连任竞选团队入驻 TikTok， 力求争取年轻选民的支持。President Biden just recently joined TikTok as part of his election campaign. I think that is an obvious answer, and that's to reach a younger audience. The content that is actually being produced on there and how it's creating a negative reaction for them in the upcoming election. 拜登这个事情是有一点点矛盾的。既然你能感受到他的好，那你为什么还要就是大动干戈的去就是禁止他呢？所以我觉得他这个做法，民众不一定会买账，因为民众都不是傻子。就是你为了自己的政治目的，什么话都可以说。那 TikTok 上面还有那么多的用户靠它赚钱谋生，你有没有想过他们这些人的利益？美政府打压 TikTok 的行为引发用户群体强烈不满。一份最新民意调查显示，近一半的独立选民不太可能投票给禁止使用该应用的候选人，而40%的共和党用户也持相同观点。Know people and have friends on that platform who are in fear because that is their entire livelihood. It's really become central to the social media landscape. And so if you lose TikTok, then, you lose access to a lot of creators. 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美国国会针对热门应用程序 TikTok 的打压行动升级。美国会众议院能源和商务委员会上周表决批准相关法案，威逼 TikTok 中企控股运营方剥离。众院最快这1-2天新会表决。那么此次 TikTok 在美国会不会遭到彻底封禁呢？好的，主持人。那么谈到中美关系呢，王毅上周在两会的外交主题记者会上回答美国媒体彭博社记者的提问时他明显是讲了重话的。王毅就强调指出，美方延续对华错误认知，没有真正兑现对华承诺，说一套做一套，对华打压手段花样翻新，制裁清单不断延长，欲加之罪到了匪夷所思的程度。那么他据此向美方抛出了4个犀利追问：大国信誉何在？大国自信何在？国际公理何在？公平竞争何在？那么 TikTok 在美国遭受的不公平的打压，正是美方这样一种匪夷所思强加之罪的最新的见证。我认为王毅这4个何在的追问，正是对 TikTok 最新事态的最有力的回枪与反击。那么这一次美国众议院所谓的立法行动，明显是有备而来的。2党反华派的议员冲到了前台，打着法律的旗号，对 TikTok 搞明火执仗的哄抢与伏击。那么这项法案它有一个拗口的名字，所谓 Protecting Americans from Foreign Adversary Controlled Applications Act， 也就是保护美国免受敌对国控制程序应用法案。那么发起人是19名众议员，这其中呢，众议院中国战略竞争委员会的主席加拉格尔是主要的推动者之一。他之前刚刚窜台表演归来，现在呢俨然是
众议院的反华议员的头牌。那么众议院涉华法案或者是相关的听证会，大多和他是有关联的。从法案推进来看，在众议院可以说明显走了一条快车道。上周二由加拉格尔牵头的众议院2级委员会首次公布，2天之后就在众议院下属另一家能源和商务委员会全票通过。请注意，是全票，50位两党众议员无一投下了反对票。所以以法律之名威逼 TikTok 的中资运营方，也就是字节跳动公司放弃合法经营权。那么这就是美国两党议员他们的共同意志与行动。美国人爱说打不赢就加入它。那么对 TikTok 这样一种彻底征服美国用户的现象级的应用，美国众议院的做派是打不赢就明抢。那么加拉格尔上周在法案首轮投票通过之后就公开在社交媒体 X 上发推称，说这项法案有个注定的结果 ，a total ban of TikTok in the United States， 也就是所谓 TikTok 在美国遭到彻底的封禁。那么您认为 TikTok 在美能避免这种最坏的结果吗？过去几天 ，TikTok 的美国用户打到国会山反对法案的投诉抗议电话都爆了，这又意味着什么呢？美国众议院次级委员会通过法案，那么这只是所谓美国式的立法行动的第一步。那么接下来呢，还要在众议院进行全院范围的表决。目前呢，美国媒体报道的具体的投票时间有多个版本，但是呢，很有可能会在本周内完成。那么，美国的众议长约翰逊已经明确表态支持了。鉴于目前共和党掌控着众院的多数议席，而且呢，瞄准打压 TikTok。是所谓美国两党的政策行动，所以在众议院通过这份法案是大概率的事件。那么接下来要过参院的投票关，民主党的参议员叫马克沃纳，他也有类似的议案。他在接受美国媒体采访时就声称说，对于新法案直接点名 TikTok 和字节跳动是有顾虑的。但是呢，他也强调自己相当尊重加拉格尔众议员，会仔细审看这份新法案。并且呢，他已经放话要找到所谓的方法来追随印度，而印度实际上是全世界为数不多直接封禁 TikTok 应用的国家之一。美国参议长舒默是决定法案会不会以及何时在参议院全体投票的一个关键人物。他发布声明就声称会听取其他民主党参议员的意见，以决定所谓的最佳路径。那么，在美国大选年各种无底线的对华打压、花样翻新、匪夷所思的大背景之下，那么众议院通过的涉 TikTok 法案闯关参议院成功，这是有极大可能性存在的。当然呢，这个立法程序呢是需要时间的。美国总统拜登也已经放话 ，If they pass it, I'll sign it。如果国会通过，那么我就会签字。所以就此而言 ，TikTok 在美国现在确实面临着极限的规管打压。那么这一次形势可以说相当严峻。当然了 ，TikTok 过去几年在美国的爆炸式的成长，美方的打压与管制一直是如影随形的。TikTok 它呢也总是能够在逆境与阻力中寻找到监管的缝隙，把握发展机遇。而过去几年将国际总部迁往新加坡，把美国用户的数据和相关信息存储于在美国的服务器，都是顺应规管的灵活变通之道。那么最终，美国成为 TikTok 的最大海外市场，美国用户高达1.7亿。尤其在美国政客极为看重的青少年用户群中，那么 TikTok 几乎做到了全覆盖。也因此，数以亿计的美国用户群，恰恰也是 TikTok 抗争打压、维护自身权益的一个最有力的杠杆。那么这几天，美国议员办公室的电话被愤怒的用户打爆，就是这样一种杠杆力量的证明。曾经出任美国副总统哈里斯资深数码传播顾问的民主党人麦克利里斯，他在接受《纽约时报》采访时就分析说 ，TikTok 以预警方式来动员用户电话施压国会山，避免关闭应用的这个最坏的结果，这是非常明智的一个组织动员策略。所以TikTok 和美国立法以及行政部门的博弈将会走到哪一步？现在看来还是有很多的变数。
拜登扬言国会通过法案就会签，但死对头特朗普却一反常态，明确表示反对，声称封禁 TikTok 只会让另一家社交媒体脸书不当获利。您对此又是如何看？特朗普发声，这当然也是 TikTok 事态的一个很大的发展变数。但是呢，这并不意味着特朗普本人对 TikTok 看法与立场的一个实质性的变化。事实上呢，当初在总统任内下达行政令搞所谓的封禁，也正是特朗普。他甚至公开推动诸如甲骨文、沃尔玛这样的美国企业来试图强行收购 TikTok。所以打不过就明抢，起头挑事的恰恰也正是特朗普。但是呢，总统行政令它的威力不比国会通过的法律，那么在州府层面被相继推翻。地区法官卡尔尼古拉斯当初呢，在一宗推翻执行的判文中就宣称说，美国政府官员在封禁 TikTok 之前，并没有充分考虑明显而且是合理的替代方案。所以从这种意义上来说，特朗普的发声并不是在为 TikTok 在打抱不平，而是呢基于选战策略的骂战攻击。只要是拜登反对的，那就是我要支持的。更何况当年取消特朗普账号的 Facebook 与现在改名为 X 的推特，都一直是特朗普的眼中钉。那么又该如何来看待拜登的最新表态呢？纽约时报上周末的一篇分析标题很有意思，说拜登他作为美国总统就想打压 TikTok， 但是呢，拜登他作为总统候选人却在全力拥抱 TikTok 网红，嘴上说不要，但是身体很诚实。上个月拜登竞选团队进驻 TikTok 开号，就是这样一种所谓诚实身体的明证。拜登现在全国民调已经落后特朗普几个百分点了。拜登想要立誓翻盘的话，必须要全力争取投票意欲本来就不高的青年群体，而要搞定美国的小年轻 ，TikTok 是绕不过去的存在。所以特朗普与拜登的最新嘴仗呢，恰恰也再次证明他们在乎的根本就不是什么公平正义与市场竞争，而是所谓的选票。第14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2次会议在圆满完成各项议程后，11号下午在北京人民大会堂闭幕。大会批准政府工作报告、全国人大常委会工作报告等。大会通过新修订的国务院组织法，国家主席习近平签署第21号主席令予以公布。下午3时，闭幕会开始。闭幕会由大会主席团常务主席、执行主席赵乐际主持。习近平、李强、王沪宁、蔡奇、丁薛祥、李希、韩正和大会主席团成员在主席台就座。赵乐际宣布会议开始。会议经表决通过了14届全国人大2次会议关于政府工作报告的决议。决议指出，会议充分肯定国务院过去1年的工作，同意报告提出的2024年经济社会发展的总体要求、政策取向和工作任务，决定批准这个报告。会议经表决通过了新修订的国务院组织法，这部法律自公布之日起施行。会议表决通过了14届全国人大2次会议关于2023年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计划执行情况与2024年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计划的决议，决定批准关于2023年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计划执行情况与2024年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计划草案的报告，批准2024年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计划。表决通过了14届全国人大2次会议关于2023年中央和地方预算执行情况与2024年中央和地方预算的决议，决定批准关于2023年中央和地方预算执行情况与2024年中央和地方预算草案的报告，批准2024年中央预算。
会议表决通过了14届全国人大2次会议关于全国人大常委会工作报告的决议。决议指出，会议充分肯定全国人大常委会过去1年的工作，同意报告提出的今后1年的任务，决定批准这个报告。会议经表决通过了14届全国人大2次会议关于最高人民法院工作报告的决议。关于最高人民检察院工作报告的决议，决定批准这2个报告。随后，赵乐际发表讲话，他说，会议成果充分体现了党的主张和人民意志的统一，彰显了全过程人民民主和国家根本政治制度的显著优势。赵乐际指出，今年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5周年，是实现“十四五”规划目标任务的关键1年。认真落实大会确定的各项任务，努力实现全年经济社会发展目标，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我们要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导下，坚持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同心同德，凝心聚力，团结奋斗，坚定不移推进中国式现代化。要践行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思想，发展全过程人民民主，充分尊重人民所表达的意愿、所创造的经验、所拥有的权利、所发挥的作用，激发全社会创业、创新、创造的热情和活力，汇聚起团结奋斗的强大力量。要求真务实、真抓实干、攻坚克难、善作善成，努力克服一个一个困难，办好一件一件实事，完成一项一项任务，在团结奋斗中不断实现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赵乐际最后说，团结奋斗是中国人民创造历史伟业的必由之路，让我们更加紧密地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万众一心，拼搏奋进，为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强国建设、民族复兴伟业而不懈奋斗。下午3时31分，赵乐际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第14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2次会议闭幕，大会在雄壮的国歌声中结束。3月11日，国家主席习近平签署了第21号主席令。第21号主席令说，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务院组织法已由中华人民共和国第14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2次会议于2024年3月11日修订通过，现予公布，自公布之日起施行。11号下午，第3场代表通道和部长通道在人民大会堂举行。来自教育、医疗、文化等领域的6位代表走上通道，讲述奋斗故事，分享履职心得。而部长通道上再有5位有关部门负责人亮相通道，围绕文旅发展、海关外贸、金融风险等问题回应记者提问。2024年全国两会圆满落下帷幕，298件议案，5898件提案，代表委员们把民生、民意、民智带到两会，在群策群力中出实招、献良策。大家表示，接下来要贯彻落实好两会精神，扎扎实实干工作，雷厉风行抓落实，把中国式现代化的美好图景一步步变为生动现实。全国人大代表、中山大学校长、中国科学院院士高松讲述了将如何在培养学生创造力、促进学生全面发展方面持续努力。最
重要的一个途径之一，就是我们通过让学生来更多的参与高水平的研究来培养。高水平研究性大学是基础研究和基础研究人才培养的主力军。教育科技人才是全面建设现代化国家的这个基础性、战略性的支撑。而高校呢，是这三者最集中的一个交汇点。高松表示，今年是中山大学建校100周年，100年来该校培养了将近50万毕业生。展望未来，中山大学将积极助力粤港澳大湾区建设国际科技创新中心和人才高地。中山大学呢，它地处粤港澳大湾区，现在已经在广州、珠海、深圳3个湾区城市办学。今年呢，我们还将在香港设立高等研究院，进一步的扩大开放合作。全国人大代表、长沙市雅礼中学党委副书记、校长王旭说，教育是培育希望的事业，应该发现每一个孩子的兴趣爱好，给他们提供课程，搭建平台，让今天兴趣爱好的优秀变为明天人生发展的优势。世界上没有完全相同的2个人，地球上也没有完全一样的2片树叶。孩子之间没有差距，只有差异。尊重差异，相信孩子，激发每一个孩子的天赋、潜能和梦想，也才能鼓舞每一个孩子的希望。至此，本届全国两会共举办3场代表通道，期间18位代表架起了代表与媒体零距离沟通交流的桥梁，讲述民主开放的中国故事，向世界传达出充满温情、有铿锵有力的中国声音。深圳卫视特约评论员张思南发表文章指，代表通道本身也是公共决策民主化的重要一环。18位代表走到镜头前，不只是讲述自己的履职故事，更是为了回应社会热点议题，接受人民的检视。文章说，通过代表通道，中国不仅展现了全过程人民民主的生动实践，也向世界证明了社会主义民主政治的优势与生命力。面对未来，中国全过程人民民主将继续以有效的方式促进社会公平正义，推动国家向前发展，而世界也将看到一个更加开放、更加自信的中国。11号还举行了今年全国两会最后一场部长通道，再由5位部长负责人亮相通道，回应热点议题。深圳卫视注意到，其中文化和旅游部部长孙业礼、海关总署署长于建华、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局长李云泽都是首次亮相部长通道的新面孔。在回应记者提问时，孙业礼谈及文旅热现象。他介绍，去年国内游客出游人数达到近49亿人次，旅游消费接近5万亿。旅游的火爆对于拉动内需、促进就业、活跃市场、提振信心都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他指出，今年将着重解决倒票、入境游客支付难等问题，让旅游市场更加规范。不怕有问题，不怕提出问题，就怕发现不了问题。这些问题呢，其实应该说前一段已经暴露出来了，我们也正在采取一系列的举措，大力的进行改进。在回答末尾，孙业礼还担起中国旅游推介官，他用英文诚挚欢迎各国游客来华参观旅游。Welcome to China。海关总署署长于建华是第2位走上部长通道的部门负责人，他着重介绍了中国进出口向好态势。于建华表示，今年中国外贸开局良好，初步判断上半年可以保持在增长通道，全年实现政府工作报告提出的质升量稳有基础有条件。新业态新模式动力强劲，跨境电商、市场采购、出口都有2位数的增长。我们高兴地看到，像电动汽车、文创产品、美妆等国货潮牌在海外火爆出圈。防范化解金融风险是金融工作永恒主题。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局长李云泽表示，当前我国金融风险总体可控，金融安全的基本盘非常稳固，风险防控需要在提升4性上狠下功夫，即前瞻性、精准性、
有效性、协同性。深圳卫视注意到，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是去年国务院新组建的直属机构，李云泽被委任为首任局长，此次部长通道首秀备受关注。深圳卫视注意到，今年全国两会部长通道出现3个重要变化，除新增6位新面孔外，出席通道的部长人数增至14位，较去年增加5位。此外，今年的部长通道从人民大会堂新闻发布厅重回北大厅，让记者们可以更近距离地就国家政策、民众关切进行提问。全国两会期间，国际社会高度关注中国蓝图、中国方案。直播港澳台推出特别策划“外眼看两会”，对话全球政界、商界和学界意见领袖，解码中国式现代化，聚焦新质生产力，探讨100年未有之大变局的应对。本期对话，英国知名中国问题学者、剑桥大学前高级研究员马丁·雅克。We noticed that new productive forces has been one of the keywords in global media coverage of China's 2 sessions this year. Why do you think the Western world pays so much attention to this relatively new concept? The term productive forces, actually, anyone who is familiar with Marx will know this is an extremely familiar concept because Marx saw the economy in terms of productive forces and productive relations. So I think the use of the term is describing something very specific to China's situation at the moment. There's a tremendous emphasis on the importance of China's technological development, and it's got to find, to some extent, a new way forward. So this is absolutely essential to China's development, that it succeeds in developing these new productive forces. 今年政府工作报告将5%左右作为中国经济增长预期目标。马丁·雅克认为，通过发展新质生产力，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将有助于这一目标顺利实现。In other words, above all, focusing on the new industries, the new sources of growth, which for China are visible very clearly in electric vehicles, in green technology. The sort of context of China's economic development has now changed, partly the change in the relationship with the United States. 针对中美关系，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在3月7号的两会外交主题记者会上强调，自去年11月两国元首旧金山会晤以来，中美关系改善确实取得了一些进展，但美方对华错误认知仍在延续，所做的承诺并没有真正兑现。马丁·雅克认为，这体现出中美关系眼下的脆弱性。There's a really serious lack of trust. This is a long-term change in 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US and China. This is going to be the underlying picture for still a long time into the future. 而直接影响当下中美关系的一个核心因素，则是今年的美国大选。这场主导美国政治舞台的大事件，使得全美政坛上下竞相营造恶化氛围，以博眼球，给两国关系带来逆风。马丁·雅克注意到，面对眼下前总统特朗普很有可能再次当选，外界出现了一种讨论，即比起拜登，特朗普如果回归白宫，对中国来说更大程度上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对此，他认为拜登在遏制中国方面采取的动作和策略更具系统化和战略性，但特朗普最大的问题在于其反复无常，难以琢磨，不按套路出牌。再加上近年来中美关系趋于恶化，正是始于2017年特朗普上台后采取对华强硬措施，发起贸易战等。I think the danger is that you just don't know what you're really going to get with Trump. You know, you've got to think about it in a broader global sense. If Trump is elected president, he gives great encouragement to right-wing forces in the West. We should never forget that this era of US-China relations was inaugurated by Trump. So I think it's not a time to unfasten our safety belts. It's probably a time to make them tighter. 马丁·雅克提到，在特朗普眼里，比起与盟友合作、与世隔绝、保全自我，才更符合美国的利益。他也是自二战以来第一位持这样立场的美国总统。他认为这是美国霸权衰落的信号。Ever since 1945, we lived in a world which has been dominated by the United States as the global hegemon.
and all its alliances. Trump, in a way, doesn't want to continue American trajectory of being a global power in the same way. And in a way, it is a kind of recognition of American decline, that it can't dominate the world in the way that it did before. 马丁雅克认为，美国霸权衰落和力量变弱背后的核心原因之一是中国和广大发展中国家的崛起，而这一现象的实质，则是旧有国际秩序的逐渐崩溃与新秩序的逐步建立。然而，在新秩序最终形成之前，定会经历一个动荡调整的阶段，全球各方势力以前所未有的思路或方式展开博弈。这便是眼下俄乌、巴以问题等世界冲突和不稳定性的根本来源。作为西方知名中国问题专家，马丁雅克曾在2009年出版著作《当中国统治世界：中国的崛起和西方世界的衰落》，以独到眼光剖析中国发展模式与西方模式间的根本异同，解读中国何以引领世界未来。他告诉深圳卫视记者，自己不久前刚完成一部约30万字的新书，针对当前世界格局下中国该如何面对新角色、迎接新挑战，带来最新观察。You mentioned you just finished a new book on China. How is it different than your last one, and any interesting details you can share with us? For this book, it was a bit like riding a bucking bronco, because the situation kept changing more or less when I started it. China's carried on changing, and the world's now started to change, which is very challenging. What is clear is that the world has changed so profoundly that American hegemony is no longer in the global interest, created a totally new possibility, which is a global order which for the first time in history will be based on a global majority, not a global minority. What we're moving towards now is a major democratization of the global order. But to get there, we're going to go through some very difficult situations, but the general process, the general trend of history is very positive. 过去一周，岛内舆论对于今年全国两会给予了高度关注，尤其是政府工作报告中涉台表述的最新变化，更是引发热烈讨论。直播港澳台特别策划《台海风云录》全国两会特辑，就此专访台湾铭传大学两岸研究中心主任杨开煌。在他看来，此次全国两会聚焦发展新质生产力这一关键词，与中共20大提出的中国式现代化可谓一脉相承，更是从民族复兴、国家崛起的高度定义了两岸关系的未来发展。从这次两会的报告啊，看到中国的一个新的发展的可能性。那么因此，我们站在台湾的角度，如果你要观察两岸关系，也应该从这样一个大的格局、大的变局，才能比较看得清楚。杨开煌认为，中共20大提出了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为中国未来的发展方向提供了一个新的奋斗目标。而此次全国两会聚焦的发展新质生产力，就是从科技化、数字化和绿色发展的角度，对实现中国式现代化目标提出的具体路径，从而为人类现代化的探索进行新的实践。但既然是探索，这条路一定是充满了荆棘、困难和挑战的，所以西方以及岛内部分舆论就此看淡甚至唱衰中国大陆的发展前景，实际上还是眼光不够长远。台湾《工商时报》10号的社论就指出，此次政府工作报告揭示大陆当局定调，大陆仍处于疫后经济恢复期、产业结构调整期以及发展战略转变期，因而不会提出违反经济规律的过激政策，而这才是此次大陆两会深获政府工作报告揭示的真正意涵。不要只用旧的眼光，或者是传统的现代化来评价今天中国大陆的经济发展、社会发展或者国家发展，因为你那样来评价的时候呢，你都会觉得好像出问题啊，好像出问题。但是，我们所看到的这些问题，可能是因为我们的眼光还停留在工业化的现代化，而没有把它转换成数位化的现代化那样一个眼光来看这些新生事物。
今年政府工作报告中的涉台表述总共106个字，强调我们要坚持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和外来干涉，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坚定不移推进祖国统一大业，维护中华民族根本利益，深化两岸融合发展，增进两岸同胞福祉，同心共创民族复兴伟业。20号，全国政协14届2次会议表决通过的政治决议中则指出，要坚持新时代中国共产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团结一切可以团结的爱国力量，深化两岸各领域融合发展，共同推进祖国和平统一进程。有分析认为，从2月下旬的中央对台工作会议到此次两会的人大政府工作报告涉台表述，以及政协会议最后的政治决议涉台表述，文字简练，内涵丰富，可以清晰了解当前大陆对台政策脉络。不过，岛内舆论还是敏锐地捕捉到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提出坚定不移推进祖国统一大业，维护中华民族根本利益，相较去年的推动祖国和平统一进程删去了和平2字。但杨开煌认为，这样的差别并不代表大陆对台政策出现根本变化。从几场重要会议的涉台表述与中共20大涉台论述精神高度一致，都首先提及要坚决贯彻落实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就可以看出大陆对台方针政策的连续性和稳定性。并不是说不提和平发展、和平统一就不用这个，这绝对不是。中国一直是一个大国，大国最重要的显现就是它有战略耐力，有战略定力，有这个有自己的一种规划。因为我不走，你走不动，这个你这个小车要拖我走，那不可能，因为我需要按照我自己的节奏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我们就可以知道北京为什么气定神闲的。一步一步的去做。杨开煌表示，作为在台湾的中国人，难免会对当前的两岸关系产生不安感，尤其是统派会囿于岛内的政治格局，对台湾问题的解决产生焦虑感。但如果深刻理解大陆提出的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就能明白，台湾问题是被大陆置于整个国家崛起和民族复兴的过程当中去解决。所以，无论是2022年时任美国会众议长佩洛西的窜台，还是不断由美西方政客借台湾问题攫取政治私利，企图以台制华，甚至是近期在夏津海域发生的214恶性撞船事件这样的意外事件，都不会干扰大陆解决台湾问题的既定方针和节奏。就是中国只要把自己的事情做好了，很多问题都可以迎刃而解，这也是他和平统一最大信心的来源。但美国显然并不愿意见到中国的崛起，打台湾牌就是美国恶华的主要手段。在杨开煌看来，随着中国大陆综合国力的不断增强，特别是经济上对台湾的牵引力，以及军事上应对外部势力干涉的能力，都会让美国逐步减弱甚至丧失打台湾牌的力道。他举了一个形象的例子，台湾问题被置于中美博弈当中，就好比一个被2根绳索牵引着的布偶。过去美国可以完全左右甚至控制台湾，而随着中美实力的消长，大陆这一端代表统一的绳索就会越来越粗。而且每当美国政客企图以台制华时，中国大陆就施加多一分力道，从而更加掌握台海问题的主动权和主导权，压缩台独势力和外部干涉势力的勾连空间。当裴洛西创反这些政客不断来的时候，反正你多来一次，台湾多被收刮一次，然后统一的步骤就更近，战术就更进一步。欢迎回来，继续来关注俄乌局势。综合俄罗斯媒体报道，波兰外交部长拉多斯瓦夫西科尔斯基10号表示，北约士兵已经出现在乌克兰。这一爆料引发各界震惊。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则回应表示，他们再也无法隐瞒了。波兰外长西科尔斯基10号在纪念波兰加入北约25周年的会议上确认，北约士兵已经出现在乌克兰。他声称感谢这些向乌克兰派兵的北约国家，但拒绝透露这些士兵来自哪些国家，以及他们以何种身份在乌克兰境内逗留。
针对波兰方面的说法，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发表评论称，他们再也无法隐瞒了。北约在支持乌克兰这个问题上呢，是卷入的越来越深。波兰呢，在乌克兰问题上呢，一直都表现得非常的积极，因为波兰呢跟乌克兰相邻，两国呢在历史上呢也有很深的渊源。对于乌克兰问题啊，是它有着它长远的一些考虑的。它实际上呢，还是想成为这个整个中东欧地区的一个领头羊。俄乌冲突2周年之际，陆续有欧洲国家对外放话称，西方国家可以向乌克兰派兵。上月底，20多个欧洲国家的领导人在法国首都巴黎就支持乌克兰举行会议。马克龙当时表示，西方国家代表讨论了向乌克兰派遣军队的议题，尚未达成共识，但不能排除任何可能性。本月初，马克龙又表示，他在俄乌问题上说的每一句话都经过深思熟虑，相关表态一度引爆欧洲舆论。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当时警告称，如果北约派兵乌克兰，俄罗斯与北约的直接冲突将不可避免。他补充说，北约国家必须意识到这一点，并问问自己，这是否符合自己的利益，最重要的是是否符合自己国家公民的利益。实际上，派兵乌克兰的言论在欧洲内部并未达成一致。在波兰外长透露，北约士兵已在乌克兰境内的同一日，意大利防长克罗塞托就紧急接受本国媒体采访，表示法国和波兰不能代表北约发言，北约介入冲突将毁掉外交斡旋之路。除了意大利，德国方面也表态不赞同向乌派兵。德防长皮斯托里乌斯5号公开批评马克龙的言论无助于解决乌克兰问题。实际上，呼吁俄乌双方回到谈判桌仍是各方努力的方向。8号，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在伊斯坦布尔会见了到访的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埃尔多安表示，土耳其已准备好主办俄罗斯也会参加的乌克兰问题和平峰会。罗马教皇方济各近日在接受瑞士广播公司采访时表态称，支持通过谈判结束俄乌冲突，并表示土耳其是非常适合的中间调解人。Ma credo che è più forte quello che vede la situazione, pensa al popolo e ha il coraggio di la bandiera bianca e negoziare。深圳卫视注意到，尽管方济各过去多次强调谈判解决俄乌冲突的必要性，但这是他第一次在谈论俄乌冲突时使用白旗和被击败等词语。纽约时报称，方济各的发言引起了一些乌克兰人的不安，他们担心方济各可能是在暗示乌克兰投降。泽连斯基10号在讲话中暗示，方济各正在进行毫无实质意义的调解。乌外交部长库列巴发文称，基辅不会投降，乌克兰国旗是黄蓝2色的旗帜，我们永远不会升起任何其他旗帜。欧洲对乌克兰态度出现分歧，美国的立场也备受关注。本月8号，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前往美国佛罗里达州海湖庄园，拜访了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2天后，欧尔班在接受匈牙利电视台采访时透露，特朗普对于如何结束俄乌冲突有一个非常详细的计划。他还表示，特朗普承诺，如果再次成为美国总统，他不会给乌克兰拨钱，而没有美国，欧洲将无法资助乌克兰打仗，俄乌冲突将会结束。值得注意的是，欧尔班此次前往美国，并未拜访现总统拜登，引发外界广泛关注。深圳卫视注意到，自拜登2020年就任美国总统以来，欧尔班一直与拜登政府关系紧张，在援乌武器、对俄制裁等问题上与美国立场相悖，并且在美国压力下仍多次延迟批准瑞典加入北约。对于此次欧尔班会见特朗普，拜登恼羞成怒，在当日的竞选活动上强烈抨击称，特朗普这是寻求独裁。此外，拜登次日接受美媒采访时又犯恼误，誓言说美国不应介入乌克兰。America made a mistake. We went after bin Laden until we got him, but we shouldn't have gone into Ukraine. I mean, we shouldn't have gone into the whole thing in Iraq and Afghanistan. It wasn't necessary. It wasn't necessary. It just caused more problems than it raised, than it's clearly cured.
实际上，这并非拜登第一次混淆关键的国际事件和地点。去年6月，拜登在谈及俄乌冲突时，也误把乌克兰称为伊拉克。今年3月1号，拜登在宣布美国将向加沙空投救援物资时，又把加沙说成了乌克兰。针对拜登的最新口误，扎哈罗娃讽刺称，他没有搞混，他是再也憋不住实话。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10号在社交平台补刀称，傻子和疯子说的都是实话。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孙兴杰。孙先生您好。最近，匈牙利总理欧尔班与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会面，他透露说，特朗普对于如何结束俄乌冲突有一个非常详细的计划。您对此如何看？欧尔班对媒体表示说，虽然不能够谈论特朗普的计划，但是特朗普的计划与匈牙利的观点比较契合。欧尔班的观点也很具有代表性，乌克兰没有办法自立，如果美国和欧洲不支持，冲突就会结束；如果美国不出钱，欧洲也无力资助乌克兰，那么冲突也会结束。欧尔班在欧盟国家领导人中是比较另类的，尤其是在俄乌冲突过程中，欧尔班的立场更接近于俄罗斯。但是需要看到的是呢，在涉及到欧盟、北约的重大的决策的时候呢，欧尔班还是基本上选择了随大流，包括瑞典加入北约以及欧盟对乌克兰的援助等等。欧尔班访美与特朗普会面，在美国大选之年，欧尔班非常明显的是站在特朗普一边，二人在移民问题上的观点呢也是非常的接近，在对俄罗斯的态度上也是如此。欧尔班希望特朗普能够卷土重来。其实，在美国大选之年，特朗普冲击的说法呢已经浮现出来。特朗普卷土重来的话，对大西洋秩序将会造成重大的冲击。在俄乌冲突的问题上，美国的政策调整将产生重大的冲击。对于特朗普卷土重来，或者是美国援助乌克兰计划受阻，欧盟尤其是欧洲的大国开始采取主动的行动。比如法国总统马克龙立场就非常的鲜明，甚至表示不排除向乌克兰派出军队。换句话说，如果美国停止援乌，俄乌冲突有可能进一步演变为欧洲大陆的战争。如果拉长历史的视角，就会发现这样的战争在欧洲历史上是比比皆是。英美援助乌克兰的情况下，俄乌冲突也没有超出欧洲国际关系史和战争史的范畴。毫无疑问，战争和冲突最终还是要通过谈判来解决。无论土耳其倡导的和平峰会，还是乌克兰参与其中的瑞士和平会议，都表明谈判是实现和平的必要一步。但是现在各方以何种姿态参与到和平谈判，还没有共识。美国国内政治的变动无疑会让俄乌冲突的进程更加的复杂，各种不确定的因素在增加，各方的预期呢也会更加的扑